请你一定要竭尽全力地救他。为什么这么做？这是九灵的亲人，也是我的亲人。臣陆云奇见过陛下。正好，方才这姜太医啊，向朕举荐了一个什么姓君的一个女灵医，来给怀王看病。你去查一下，看此人是否真的医术高超。禀陛下，臣此次前来也是为此事。这位君大夫自请治怀王的病。自请？是，这位君大夫还是德胜昌方氏的外孙女。方氏？你先退下。微臣告退。方家的这个外孙女就是帮方家翻身的那个君真真？是，陛下。竟然精通医术啊？这位君大夫他继承了祖传的医馆。若是朕让方家的这个外孙女这个君九龄来给怀王治病，若医治不利，该当何罪论处啊？陛下，这种事儿先前那是有过先例的。一个太医误诊了贵人，牵连了全家，结果诛九族。老鼠疮可不是什么好治的病，如果这个君九龄治坏了怀王，治坏了先皇留下的骨肉，那天下百姓必然群情激愤，诛九族想必会让天下百姓满意吧。那就让这个君九龄试一试吧。是，陛下。小姐，真的不用我陪你一起去吗？不用，这不是寻常的病症，是老鼠疮，你有把握吗？总要试一试嘛。可万一你要是……好了，放心，等我回来。走了。嗯。这可是老鼠疮，治不好也没什么奇怪的。这不就是赌吗？赌赢了赢名利，输了也正常。赌赢了是得名利，可输了就不仅仅是丢脸这么简单。不如我们造势吧。造什么事啊？让众人知道老鼠疮就是不治之症。朱赞，你怎么来？跟我来。何事啊？跟你做笔交易，你若治好九荣，我保你性命。你治不好九荣，我保方家性命。你治好他，一定会惹那位不喜，恐会有性命之忧。若你治不好他，那么方家一定会受你牵连。行军的，你没得选了，避不开的。请你一定要竭尽全力地救他。为什么这么做？这是九灵的亲人，也是我的亲人，我愿意。走了。信君的。不正经。